当我78岁的爷爷第一次吃西餐，这可不了呀！这要不是你爷跑得快，那头不干糊都裂了。你给你爷个针，你不知道咋用的，咋吃的？服务员拿个筷子，那都切，这切也切不动。你看看这里还有血水呢，用好大的力才切掉这一小块。吃的也是有模有样，细嚼慢咽，慢慢品。这不中了，这可不是人家呀！这肉都刚掰成不熟的，不能刚才朝鲜的越人站在森林里头烤那肉，烤过人家还有个胡菜头，这连个胡菜头都没有。你尝尝说，说甜丝丝的，好喝得很。哎呀，人爷搁家喝水就是弄大碗子喝的，你叫喝来这小条个刚挖的水，这会装？你就说你就管这个小皮你爷刚黄的爷嘞，也说甜红这水超级甜，不敢大口喝，敢不敢？用挖耳勺挖上一小口。哎呀，这真的朝着糖药哭了！你别觉得爷了，大口好喝，你试试。大口好喝，为啥拿个这小条根？这叫嚼嘞。哦，这是叫嚼嘞，还不敢太大口。大口他不服。跟水糊，你这服务员也红，这还苦得很呢。你弄点生肉不熟，还弄点这苦的看糖药呀。牛排的吃不动，这面条的光有西红柿没有鸡的，这是意大利面。你说这是意大利面？你说是台湾产的面也是台湾产的面？你说是日本面那也咸？服务员来把这炸烩烩，把这牛肉炸各种烩烩，炸完拉面就别的香得很。